听友心如潮，故事在燃烧。欢迎收听今天的故事。以下以作者的第一人称讲述。深山里很邪乎，极易迷路。我爹进山前点了引路香，说他会跟着香回来。可他没告诉我，山里的脏东西也会跟着香回来。我们村在边境上，跨过大山大河就是境外。我爹是村里猎户的独生子，是整个村里唯一熟山路的人。老祖宗说了，深山是最邪乎的地方，生人勿近。可偏偏就有人要找着山里去。我三叔和三嫂在东南亚做生意，开着一辆军绿色的大卡车。每次回村都光鲜亮丽，三嫂性子泼辣，身材姣好，和那些土里土气的村姑不一样，总是不介意露出胸前那一抹诱人，瞧得村里男人口干舌燥。我爹也不例外。我娘死得早，我爹早早打了光棍，一个老男人带着我和妹妹。他常说，要是没我这个拖油瓶，他也得找个三嫂那么漂亮的女人快活快活。可我知道，我爹根本不可能找得到。我爹窝囊，日日就在家门口抽水烟，咕噜咕噜冒泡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，成日就会做梦。那天三叔和三嫂提着大包小包登门拜访，我爹嘴里抽两口水烟，朝地上一丢，被起手，假装不在意。三叔是个聪明人，看穿却不说，只是笑容满面，抬着洋烟送上来。这次他们找我爹是有事相求，只要您能带我进山去，到时候咱们挣的钱您欺我们三。我爹一听眼睛发亮，可很快又合上眼，摆摆手，不可能，那地方可邪乎，坏了规矩，得罪了他们，咱们都得死。我不去，再多钱也不去。三叔见我爹态度坚决，舔了舔嘴唇，眼中闪烁着狡黠的一光，瞥我三嫂一眼。我三嫂立马会意，纤纤玉指搭到了我爹肩膀，樱桃般的唇对着我爹耳边吹气，要是您能带我们去，不仅都发财，我还会好好报答您。说着，我三嫂另一只玉手就往我爹两腿之间游移。我爹老光棍多年，哪受得了这样，更何况还面对一个美女，瞬间满面赤红。行吧，我带你们去找，但我先说好，我可不进最里面去，我顶多给你们指路。我听到这儿心中一紧，面色难看，爹，你别胡说，你别忘记我也。我面如土色，紧紧咬着下唇，我也是最老道的猎户，却还是在山里失踪。我全家都知道，那山可不能随随便便进去。谁知我爹瞪我一眼，光顾在三嫂面前逞威风，滚，大人说话，小孩子别掺和。瞅着我爹那副色字当头的模样，我有些不满，却没注意站在角落的妹妹满脸苍白，如同被鬼附身一般。她指着眼前的我爹三人沙哑开口，眼神阴厉，压根不像个小孩，满脸死相，有去无回呀。来不及思考，我赶忙上前捂住妹妹嘴巴，小琪，别胡说，你这不是咒咱爹吗？还好我爹他们并没有在意，只是继续谋划着。这个过程中，我爹眼咕噜就明晃晃在三嫂屁股和胸脯上打转，我心脏扑通扑通跳，心里预感极差。那时候大人们都没有注意到，就是妹妹这小小的异常，为整段旅途增添了巨大的诡秘。大概是次日，他们一行人出发了。离开前，我爹交了三炷香给我，小六，你瞧好，这香我一出门你就给我点着。我咬住嘴唇，轻轻点头。村里的老猎户都知道，这香是引路香，别瞧它小小一根，却是威力无比，燃好几天都不会熄灭，为进山的猎户指引回家的方向。据说山上都有山鬼，要是没有引路香指引，
不熟悉路况的人随意进山，多半有去无回。小六，你记着，这香能点一天一夜。在这香点着的第二天鸡鸣时分，我必然回来。要是我在清晨，我还没有回来。我爹说到这里，脸色沉了沉。要是我还没回来，任何回来的东西都不是我。墙后面有杆猎枪，爹教过你怎么用，直接把那东西杀了。我心中被巨大的恐惧笼罩，但箭在弦上，只能强装镇定，艰难点头。我爹走后，我立马给香点上，期盼我爹能平安归来。我也还在的时候就说过，山上那林子里不干净，但也有传说，说里面有绝世珍宝，价值连城。我想三叔三嫂就是为了那宝贝，非要进山不可。我望着窗外，眼神凝重，身后寒气逼来。我扭头看了一眼妹妹，自从爹离开后，她脸色惨白得更加严重，简直就像个死人，半点血色都没有。我上前拍了拍妹妹的肩膀，安抚道，别怕，咱爹很快就会回来了。可妹妹并不理我，只是直勾勾盯着窗外，眼睛大大瞪着，就像外面站着一个我看不见的东西一样。夜里我早早锁好门窗，可刚刚上窗没多久，一阵孩童的嬉闹声传进我的耳朵，嘻嘻嘻。我汗毛竖立，细细听着，那笑声中似乎还掺杂着悠悠的童谣，山上鬼成仙，地上人中邪，要问何时归，除非去黄泉。我猛地睁开眼睛，浑身汗毛竖起，鸡皮疙瘩直冒。这大半夜怎么会有这种声音？壮着胆子，我颤抖着手提灯出去。撒，一道半人高的诡异白影从我眼前飞速跑过。这次孩童的嬉笑声和童谣声变得更加清晰，我彻底被吓住了，双腿发软。那白影怎么看都很像妹妹。我愣在原地，咬着嘴唇思索再三，亲情战胜了恐惧，我最终还是快步尾随上影子，走到堂里。果然妹妹就在那里，她静静地站着，晦色阴暗的月光洒在身上，就像一尊雕塑，看不清脸上表情。我心里发毛，颤抖着嘴唇小声问道，小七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还有，你刚刚在唱歌，唱的什么呀？听上去好瘆人。谁知妹妹倏地举起手臂，指向我的身后锁紧的大门。她咧开嘴巴，一双眼睛漆黑，不见半点白光，手臂和身子都绷直绷紧。我朋友来找我玩。我彻底炸了，不敢扭头，舌头都僵硬了。家里明明只有我和妹妹，哪里来的什么朋友？小七，你朋友在哪里？我话还没说完，咚咚咚，一阵诡异而急促的敲门声从我身后的大门传来。我颤颤巍巍转头，却听见妹妹又笑了，声音诡异，充满寒气，就像身体里另一个灵魂发出的。来了，我朋友来了。小六，给爹开门，快给爹开门。我心中一紧，血液瞬间倒流，脑海里的恐惧瞬间化为满腔的委屈。几乎没有多做思考，我赶忙打开门，一把扑进来人的怀里。爹，你别再给我一个人留在家里了。刚刚小妹她……我话还没说完，身子便开始止不住的打抖，嘴唇也不受控制的哆嗦起来。爹怎么身子那么硬？我身子僵了，双腿就像竹签，整个人仿佛被浸入河底，呼吸变得尤为困难。缓缓睁开眼睛，我瞧见爹的脚后跟上沾满了泥巴。还不止，就连我爹回来的路上也全是泥巴。那痕迹就像有什么山里出来的东西，一步一步模仿着人类的模样走到我家门口，然后假装成我爹的声音叫门。我心彻底凉了，是了，我爹说了，他会在清晨的鸡鸣时分回来，
可现在才是半夜，那么回来的会是什么？既然引路香能为我爹引路，那是不是也能为山里的其他东西引路呢？也就是这个时候，我能感觉到爹的身子开始颤抖抽搐起来，还伴随着吱滋滋的类似笑声的声音。我彻底被吓住了，梗着脖子抬头，却对上了一张从未见过的诡异可怕的脸。那是一张嵌在人脸上的狐狸脸，眼睛发绿，鼻梁皱褶，裂开的嘴巴里长满了密密麻麻的尖锐牙齿。而此刻他正死死盯着我，嘴巴微微蠕动，用极为怪异戏谑的发音尝试和我说话。乖女儿，我是爹，快给我开开门。我惊叫一声，来不及顾及其他，挣脱了他就往屋里跑。我能听见身后传来哗啦哗啦的声音，那东西不停追我，明明是个人形，却手脚并用，粗鲁滑稽，一路撞翻了无数东西。我已经快要崩溃了，没命地朝前跑。不行，我不能那么懦弱，妹妹还在前堂，我必须救她。要是我都放弃了，她该怎么办？我绝对不能丢下她一个人。就这样，我一路奔到我爹房里，却在黑暗中猛地撞上硬物，吃痛跌坐在地。借着晦涩惨白的月光，我瞧见那个布满黄毛的脸逐步逼近，绿色的眼睛散发着诡异的幽光。在关键时刻，我终于摸到猎枪，布满汗液的手颤抖着扣动扳机。砰！那东西应声音倒地，弥漫出一阵青烟，留我呆滞在原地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。天空微微泛白，鸡鸣划破夜晚的诡异寂静，我终于瞧见了地上躺着的是一只中枪死掉的黄毛狐狸。所以刚刚在我爹皮里的是只狐狸。邪乎，实在太邪乎了。我整个人仿佛失了心智的行尸，双手紧紧攥着猎枪，哽咽着喉咙，步步朝前堂走去。小七，小七还在那里，可前堂已经没有了妹妹的身影。大门明晃晃地开着，就像怪物的血盆大口。我双腿发软，一下子就瘫坐在地。小六，门外探出一个脑袋，来人样貌清朗俊秀，一双眸子狭长明亮，头发不拘小节地扎在脑后。我知道他是隔壁的一个叫杨文清的小哥哥，和我一起长大。他大我四五岁，却比我高出许多，早早就送出去城里读书，见过世面。瞧见我脸色惨白如纸的模样，杨文清也是意识到了严重性，表情凝重起来。我原以为他是学过先进知识的，会不相信，可听我说完，他却连连点头，嘴里喃喃念着：山中鬼成仙，地上人中邪，要问何时归，除非去黄泉。我心中一惊，眼睛瞪得老大，这首童谣怎么那么耳熟？还不等我开口问，杨文清大步朝屋里走去，出来的时候手上拎着那死掉的狐狸。这就是山中成仙的鬼，至于地上人中邪，我想你心里应该已经有想法了。听见他这么说，我身体不受控制地抖动起来，软弱无力的就像烂泥。那我爹？杨文清面色凝重，说难听的，恐怕得映照童谣的下一句，去黄泉。我想哭，眼里却掉不出眼泪。杨文清咧开嘴巴，年纪轻轻，看上去却老道非常。这是山里传下来的童谣，他们在山上怕是做了什么犯忌讳的事情。他话还没有说完，清晨的远处泛起层层迷雾，远远的我瞧见三个黑影朝我们这边缓缓走来，一定是我爹他们，时间到了。我眼睛亮起光，我和我爹约定的时间到了，他们一定是回来了。拦住要奔出屋外的我，杨文清眼睛微笑，嘴巴却裂开弧度，就像一只狡猾的狐狸。别去，不对劲。
同手同脚，步伐统一。只有脏东西走路才会那么整齐。杨文清一把拉过我，把我家大门紧紧锁起来，然后又从地上挖了泥巴朝我和他身上抹，这东西可以掩盖咱们的人气。一会儿不管听见什么声音，都千万不要开门，也不要发出动静。要是他们发现了我们，咱俩都吃不了兜着走。听见没有？我木讷地点头，心中充满了对未知的恐惧。我心头也有疑惑，杨文清明明是去城里读书，怎地会对大山那么了解？还有杨文清口中的他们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可我根本没有机会开口问。透过缝隙盯着窗外的杨文清俯下身子，一把把我按到窗台下边。来了。我抖如糠筛，甚至没有办法思考。在杨文清说完之后，一股子寒气慢慢将我俩包围。时间不知道过去了多久，我身子已经麻木，对时间也没有了什么概念，缓缓睁开眼睛，这才发现身边哪里还有杨文清的踪迹。刺刺刺，一阵奇怪的声音从我头顶的窗户发出，几乎是下意识，我蹲在地上缓缓抬起脑袋。在那一瞬间，一种溺入水中的窒息感朝我涌来，我大脑一片空白，想要尖叫，却感觉嘴巴发干，那种发自本能的恐惧叫我只能从喉咙里发出呜呜呜的哀嚎。窗户外面那是一双眼睛，却不是一双一般的眼睛，它呈竖向，如同两枚枣核，极尽诡异地长在一张苍白无比的脸上。而那张干巴巴好似树皮的脸上，除了那双眼睛，其余什么都没有。窗户不知道什么时候被打开，那恐怖的东西探了个脑袋进来，似乎在房里搜寻着什么。我死死捂住嘴巴，整个身体紧绷着，连呼吸都停止了，额头上布满了黄豆大小的汗珠。还好那东西没看见我，躯干很不协调地缩回脑袋朝远处走去。这时候我才注意到，我家已经被从山上来的大雾包围了。那诡异的东西好像有两个，它们四肢纤长，类似根须，走起路来七歪八扭，就像刻意模仿人类的鬼魅妖怪。我额头已经布满汗珠，被眼前这幅可怕的场景吓得汗毛耸立，脑中不合时宜地想起那段诡异的童谣：山上鬼成仙，地上人中邪，难不成这也是成仙的鬼吗？就跟之前那个像狐狸的东西类似。就在这个时候，身侧传来奇怪的触感，就像有什么东西在给我挠痒痒。那来自大山的寒气夹杂着泥土的味道，毫无保留钻进我的鼻腔。我脸颊有些发痒，身子却止不住地发抖。是了，那时候和杨文清在一起，我明明瞧见山上下来了三个黑影。既然屋外只有两个，那另外一个或许早就进来了。醒醒，小六，醒醒。再次睁开眼，我对上了杨文清有些焦急的眼睛。他把我抱在怀里，一手托着我的背，一手轻轻拍打我的脸。瞧我醒了，他松一口气，咱俩在窗台下面躲着躲着，你怎么就晕了？之前师父就说过，有些身子弱的人进深山会被脏东西迷了心智。看样子你就是那身子弱的。别担心，那些东西走了。我还没有从刚刚的恐惧之中回过神来，舌头都还有一些打结。你说，师父，你不是被送去城里学那些先进知识了吗？而且你怎么会懂那些神里鬼气的东西？杨文清咧开嘴，狭长的眼睛亮晶晶的，城里也不是只教先进文化呀。都说西洋文化好，可我瞅那老祖宗的东西也不一定就全是糟粕呀。别说那么多了，反正你别往我家里胡说，既然我撞见，自然就会帮你摆平。瞧着杨文清信誓旦旦的模样，我吞了一口口水，
眼里泛着泪花，懵懵懂懂点头，现在什么时候了？我爹和三叔他们还没有回来吗？还有我妹妹小七，你有瞧见她回来吗？刚刚那些妖怪你也瞧见了吧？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杨文清被我这么一问，倒是不说话了，脸色有些奇怪。小六，你真的希望你爹回来吗？听见杨文清那样问，我又气又恼，我当然希望我爹回来呀。从杨文清的话里，我已经隐隐察觉出了不安感，可我不敢多想，大口大口喘着粗气。我希望我爹回来，哪怕……总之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总得要有个说法，不能叫我爹他们和我也一样，白白失踪在那大山深处。杨文清没有立马回应我的怒气，只是伸出左手，就像村口的神棍一样，有模有样地盘算了一下。我瞧，你爹他们，怕是快要回来了。听杨文清这么说，我喜上眉梢，可很快又忧愁起来。似乎是看出了我心里的变化，杨文清安抚道，你别担心，天亮了，山里有山里的规矩，他们不会再出现了。回来的人一定就是你真正的爹。可是他们到底进山做了什么，才会叫山里那些东西下山呢？杨文清说到这儿顿了顿，从小就轻浮的脸上居然罕见地出现了一抹严肃。小六，我几乎是看着你长大的，我还是希望你好，所以我想告诉你，有时候人要比鬼可怕得多。我爷爷是村里唯一的猎户，很是熟悉山路。大家都不喜欢我爷爷，因为我爷爷很奇怪。猎户常年累月待在山上不回家，其实也算不得什么稀奇的事情。我爷最奇怪的是，他每次打完猎之后，都是两手空空回家。村里人本来就成日无事，日子久了，大家自然是议论纷纷。那老李，我见过，枪法如神，山上畜生也多，怎么可能去好几天半只都打不到？这不见鬼了吗？你们别看他成日不说话，三棒子打不出一个屁，我告诉你们，就是这样的闷火心眼子最多。你们不知道吗？跨过河的外面就不归咱们国家管了，那些地方蛮荒，就喜欢什么狮子皮老虎皮，没准啊，那些猎物是不是早被老李运到外面去了？咱们还是离老李远些，说不定什么时候他就摊上事儿了。谁知道呢？或许偷懒也说不定，知人知面不知心。每次听到有人这么说爷爷，我心里就难受。可就连我爹对我爷的行为也是嗤之以鼻，要是老家伙肯干，肯把什么都交给我，还有他藏起来的珍奇宝贝给我，这几年咱们家都得奔小康了。早去城里快活了，还在这大山里熬什么？在我小时候的记忆里，爷爷虽然总是沉默，却对我很好，比起我爹要有耐心得多。小六，现在响应国家独生子女的政策，家里就你一个小孩，难免孤零零的。来，爷爷给你叼了小木狗和小木马，以后啊，就叫他们陪你玩。小六，你长大一定要离开这个村子，只有出去，你才能瞧见更广袤的世界。想到爷爷，我就心酸无比。那天晚上，爷爷给我叼着木狗，心神不宁，用力过度，一不小心削下了木狗的腿。看着手里的木狗，爷爷拧着眉毛，长叹一声，背着枪朝山里走去。那之后我再没见过爷爷。我家不是没有拜托村里人帮忙找，可我记得那时候村长习庆峰只是摆摆手，那山咱们这些人可不敢随便去啊。我理解的，爷爷从小就和我说，那山邪乎，世界上哪有人愿意用自己的性命去救个陌生人。从那之后我再没见过爷爷，我多么希望爷爷还活着，可是我知道进山那么久必死无疑，就算是神仙也不可能再活着。可这次
我爹也进山了，带着我三叔三嫂。我在心里默默发誓，不论什么原因，爷爷的悲剧不能再在我爹的身上重演。我要去找我爹和我妹妹。见我说什么都不听，硬是要往外面走，杨文清一把拉住我的手臂，小琪，你清醒一点。他们明知道山不能进还要进，都是为了自己，关你什么事？你又能做些什么？那我妹妹呢？她不是无辜被坑害吗？那种奇怪的表情再次出现在了杨文清的脸上，他盯着我，眼里闪烁着不可置信和丝丝怜悯。我被他盯得有些不自在，先一步泄了气。小六，其实我想说……杨文清话还没说完，我家的大门再次被推开。这次进来的人是我三叔，他再也不是之前那种意气风发的模样，满脸蜡黄，长满胡茬，就连头发也变得花白，明明才过去了一天，却像离开了几十年那么久。三叔，我有些不可置信，哆嗦着嘴唇。三叔抬眼看见我，表情有些艰难。小六，那山上不干净，真的有脏东西，那些东西有诅咒，所有人都得死。你爷爷，你爹，下一个就是你。小六，救救你爹，咱们能靠的也只有你了。村里人都说，三叔三嫂开着的军绿色大卡车里都是宝贝，他们进出村里全靠这辆车。大卡车被遮盖得严严实实，四处不透风，似乎很隐秘，半点内容都不想给大家透露。我就是做梦也没有想到有一天我会进入这辆大卡车，更没想到我会在这辆大卡车里瞧见失踪了多年的爷爷。准确来说，那是爷爷的尸体一具干尸，身体所有的肉都干瘪了，仅仅依附在骨骼上，皮肤呈灰白色，头发和牙齿已经悉数脱落。如果不是凭借着熟悉的衣服和依稀能瞧清楚的五官，以及那一杆猎枪，我甚至不敢相信眼前人居然就是我失踪多年的爷爷。我眼里瞬间布满泪花，双腿一软跪倒在地，喉咙发苦，无力地掩面痛哭起来。我们是在大山最深处找到你爷的，那时候他就已经是这个模样了。说这话的时候，三叔咬牙切齿，满脸怒意。我也不像正常走的，他到底……还有三叔，你为什么会成这样？我爹又去哪里了？三叔张开全是白皮的嘴巴，看了一只环抱双臂的杨文清一眼。我承认我们是贪心了一点，我们也只是听说，说山里有头珍稀无比的野兽，想要猎杀之后拿去卖钱。可野兽猎杀小动物是为了活下去，我们猎杀野兽也只是为了活下去啊。我们没想到那座山里真的有诅咒，只要踏进那座山就会开始迷路。我们也不知道究竟迷失了多久，只是感觉度日如年，就像有什么东西抽干了我们的生命。联想到我看见的种种异象，我知道三叔并没有骗人。我估计你爷爷也是遇到了和我们一样的情况，要是我们也出来晚一点，估计就是下一个你爷了。你应该也听说了，你爷爷之前就是偷猎的，所以他和我们一样被大山诅咒了。那山里有脏东西，他要叫我们每一个人活不下去。说到这里，三叔的表情开始变得狰狞惊恐，四肢也不断挥舞起来。都会死的，每个人都会死，这就是大山的诅咒啊。我还想和三叔打听我爹的下落，可三叔好像疯了，只是摇手叫我去找村长席庆峰。要想找到你爹，你就去找村长，你就和他说当年的诅咒来了，每个人都得死。听见村长二字，我低下头，紧紧咬着下唇。当年就是村长不愿意派人去找我爷爷，不管爷爷究竟是为何而死，
我总觉得村长也有一份责任，可是为了我爹，我又不得不低头。我总感觉一切就像一个巨大的网，随着连接上每一个人，我离一个可怕的真相也越来越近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直闭口不言的杨文清用手肘碰了碰我，凝重严肃的目光落在了我爷爷的尸身上，朝我耳语道：小七，你先别急，你看那是什么。在去找村长的路上，我整个脑子里面都是乱七八糟的，无数问题交织在一起，在我心里组成了一朵巨大的疑云。叩响村长家的门，村长瞧见是我，好像并不是非常意外，只是叫我进来坐，我是不会找人去找你爹他们的。早说了，那山里有脏东西，你们为什么就非要往里面去呢？难道我还要牺牲无辜的村民去救你们家的人？直到我把三叔口中关于诅咒的话再次复述了一遍，村长脸色变了，一张脸煞白，嘴巴也止不住地颤抖。你说什么？村长就像失去了所有力气，一屁股坐倒在椅子上，大口大口抽起旁边的水烟，双唇不断蠕动，眼睛直勾勾盯着前方，口中喃喃自语着什么听不懂的东西。班上，村长好像终于想明白了什么，倏地起身朝我开口：你爹我早就已经找回来了。我不可置信地听着村长的话，眼睁睁瞧着村长把我爹从后屋拽出来。我爹眼神涣散，如同痴儿，看起来不比三叔好太多。小丫头，你应该知道咱们这儿的大山可邪乎，你爹也是被大山勾去了魂儿。我怕村里其他人害怕，所以把你爹救回来之后没有告诉任何人。见我发了疯的要朝我爹的方向跑去，村长给了我脸上一个耳光，把我打倒在地。你想要救你爹是可以的，但我也有点事儿想要你去办。村长咧开嘴，露出一排黄色的烟牙，眼神之中充满算计，脑子里开始回想之前杨文清在来村长家的路上和我说的话：小六，你知道你爷胸前的窟窿是什么吗？我咬紧牙关，眉头紧锁，艰难点头。我是猎户的孙女，那枪眼子自然一眼就能认出来。真正把你爷爷害死的不是大山上的脏东西，而是人。我爷爷真正的致命伤是胸前的那一个窟窿。画面回到眼前，村长步步朝我逼近，在我手上塞了一包火柴。其实如果你还想再见到你爹也很简单，你不觉得吗？那座山留着就会有人不断进去，实在太危险了。村长眼里闪烁着癫狂，要是那座山直接没有了，那不就一了百了吗？什么诅咒我倒要瞧瞧，都化成灰了，什么东西还能诅咒老子？村长席庆峰早就已经安排人在山的外围撒满了汽油。我之前就听人说过，就算是在村里犯了错，外面城里的警察也会进来把人抓走。大概就是这个原因，村长要我去做，而且用我爹的生命作为要挟，要求我不能把我和他之间的交易告诉任何人。等一切做好之后，我会放了你爹，你们继续过你们的日子。杨文清就在村长家门口等我，见我出来了，他朝我快步走过来：小六，村长怎么说？我张开嘴却不知道该说什么，只是摇头：杨文清，你走吧，回城里去，不要浑水了，和你没关系。撇下杨文清一个人，我头也不回朝大山走去。或许是受心情的影响，平时觉得无比邪乎的地方现在倒也不过如此了。颤抖着手，我把火柴擦着，在火星里我看见了爷爷，看见了爸爸，还看见了妹妹。对不起，我口中喃喃，眼里噙着泪花，嘴角却微微上扬，轻轻把手中的火柴抛出。赶来的杨文清看着团团火舌，树木化成飞灰，漫天飘散。
杨文清掀开夹克外衣，掏出手枪，对准我，眼里悲哀又愤恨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真的，真的不想对你这样。其实，早几天我就从村口大妈嘴里听见了，说老杨家的儿子出息了，在城里当了警察，用不了几天就要回家了。那时候我就站在墙角，心里小鹿乱撞，期待着和小时候的玩伴哥哥再次见面。可我们的再次重逢却是那么狼狈，他甚至不愿意告诉我他的真实身份和回村目的，只是一味地和我打听关于我爹、关于我爷以及村长的事。听见我这么说，杨文清瞳孔震颤，拿枪的手缓缓落下，你都知道，那你为什么要这样？我说，我听人说过，警察是抓坏人的。我知道有人是坏人，可我不能说。要是我说了，我爹就会死的，而我爷爷也会背上更多的骂名。我想起了那天晚上，爷爷给我叼完小木狗，心神不宁地往村长那儿赶，还大吵一架。瞒不住了，早就瞒不住了，我们再这么做是要断子绝孙的，这根本就不是人干的事。你打好自己的猎，不要管那么多，这是政府的项目，钱多多的有。他不知道，我就跟在他身后，手里拿着缺角的小木狗，天真的希望爷爷可以给我再修修。爷爷从村长那里出来之后，我跟着爷爷进了山。我没想过那不给人进入的地方居然那么亮，和想象中那种一片漆黑完全不一样。有一栋建筑那样违和，甚至比我村里的房子还要好些，只是看上去已经很久没有人在里面活动了。我瞧见上面明晃晃写着几个大字，人体研究院。休息三秒，喝口水，马上回来。三二一，我回来了。喜欢我故事的听友可以点赞视频以及订阅我的油管频道，搜索燃烧的故事。您的支持是我日更的最大动力。回到故事里，我那时候还小，总觉得那个地方鬼气森森，值得在外面等爷爷出来，可出来的不止爷爷。还有什么？听我说到这儿，杨文清蹙着眉，气氛变得有些紧张。他跟我说起，根据他调查的结果，那里有一些小孩，一些不像人的小孩。为了能应对整个文明世界的军事力量，中共政府的一些高层从来没有停止过和朝鲜以及俄罗斯的合作。他们把这个计划称为超限战。超限战有别于传统战争，为新型战争手段，是以一切手段超越传统战争手段范围的新型战争形式。它包括了传统的战争手段，同时也包括了贸易战、新恐怖主义及生态战。在那些基地里，可怕且惨无人道的实验进行着，像是把小孩的脸换成狐狸的脸，还能不能活呀？人的眼睛为什么要是横着的？要是竖的会不会更好看？给小孩子注入蝾螈的基因的话，砍断手脚是不是还能再长出来呢？那些研究人员刚来的时候，找了两个向导，一个是我爷，一个是村长。他们说了，到时候会给爷爷和村长数之不尽、用之不竭的财富。听着那些惨无人道的声音，我也动摇了。他劝村长收手，村长眼里闪烁着癫狂的光，收手。现在的中国是我党的天下，我们以后很可能也能成为真正的赵家人。我党要统治全世界，到时候金银财宝美女数之不尽，还有一大堆的韭菜当我们的奴隶。我终于明白，我爷因为和村长说不通才进山放了那些孩子。你们走，快走吧，大山会保护你们的，别出去了，人才是最可怕的东西。说到这里，一阵阴恻恻的说话声响起，原来你们早就都知道了。
不过你们现在说这些又有什么用呢？丫头，你爷爷死了，人体研究院被烧了，我替党国守住了秘密，他们会好好褒奖我的。至于你，小杨，我不知道你是哪个派系的人，但说到底，这都是我党内部的事。你以为你调查清楚了，他们就能放过你吗？村长笑嘻嘻从远处走来，身后跟着三叔和三嫂。三叔已经不再是之前那副萎靡不振的模样了，虽然那些孩子不可能还活着，但他们始终是我的心腹大患。万一他们有1%的概率还活着，谁能保证他们不会说出去呢？我终于明白了，所以村长联合三叔三嫂，想要从我爹那里骗出孩子的下落。可是他们不知道，那些孩子的下落，就连我爹、我爷爷也没有告诉。所以他们脑海中出现了更加可怕的想法。他们知道杨文清是中央某个派系派来调查的，所以用我爹来威胁我，叫我放火烧山，即毁灭证据，又能把大锅甩给我家。村长席庆峰接着说，到时候我就和中央上报，你也和朝鲜人共享情报，背叛党国。至于你爹，你还有这个臭小子，偏远村庄里死几个人，被熊瞎子咬死什么的，也不稀奇吧。村长话音还没落下，三叔三婶就朝我和杨文清包围过来。我们步步退让，可身后就是摇曳的火龙。去死吧，让秘密全部封存。原来什么邪乎的山都是掩盖真相的，在山里有悲哀的往事封存，不允许任何人知道。眼见三叔三嫂离我们越来越近，强大的气流从天上压迫而来，紧接着就是从未听见过的噪音。在直升机上，戴着墨镜的军装男人拿着大喇叭，底下的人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束手就擒吧。趁着三叔愣神，杨文清上前一把把三叔摔倒在地。村长见情况不对，还扭头想跑，却被一群戎装的人团团围住，他终于开始慌了。你们，杨文清抬起眉朝我笑，仿佛一切都在他的意料之中。瞧见没，我早说吧，我师父会来。在我们互相坦白之后，杨文清提出了这个引蛇出洞的计划。我们把油做了隔断，只有一小个区域会着火，看起来却像漫山遍野的山火，这足以叫好大喜功的村长露出尾巴。他们不会给你活下去的，没有什么比自己承认来得更好了。你爹会得救，你爷爷也会被证明，他不是罪人，是误入歧途的正常人而已。果然，那之后我爹被救了回来，坏人被绳之以法，一切都已经水落石出。可我总觉得有什么地方的结没有被解开，而那结就在杨文清身上。杨文清马上就要走了，他要回中央复命。这些中央高层不同派系之间明争暗斗，代价却是普通百姓的性命。我知道我自己也阻止不了什么，多余的我也不想问。我只想知道杨文清怎么知道那个童谣的，山中鬼成仙，地上人中邪，是我妹妹这样念的。我拧着眉，时至今日我妹妹仍然没有回来。杨文清看着我，眼神复杂说，你根本没有妹妹，你一直都是独生女。没有妹妹？我仿佛受到了无与伦比的震撼，整个人呆在原地，久久没有回过神来。胡说的吧，怎么会？可当那些记忆片段在脑海中回溯，我忽然发现好像只有我一个人。你回忆一下，究竟是什么时候你开始接受了我有一个妹妹这样的设定？我思考了很久，忽然想起那日跟着爷爷入山，好像就是在爷爷放走的那批小孩里，我看见了妹妹。从此以后，我便固执地认为自己多了一个叫小七的妹妹。
耳朵响起一阵尖锐的爆鸣，我忍着难受抬头问杨文清，那个童谣你又是怎么知道的呢？杨文清面如土色，向来伶俐的他迟迟难以开口，是上面给的资料里发现这是研究所里被实验的小孩自编自传的。所以你的记忆没有出错，你妹妹确实是山中鬼成仙，地上人中邪，怪不得妹妹会这个童谣。山中折磨人的恶鬼和地上看不见灾厄被欲望蒙住双眼的人。可我也很奇怪，为什么他会一直跟着你但并不伤害你呢？为什么呢？我实在也想不通。脑海中忽然回想到什么，我猛地抬起脑袋冲进我的屋子。床边摆放着爷爷送我的小木狗，那天我去山上带着这个小木狗，妹妹大概从未见过吧，属于小孩子的玩具。身体残缺的她一直跟着我直到生命消亡，而目的只是纯粹想得到从未得到的温暖。鬼不会害人，会害人的一直只有人而已。好了，听友们，这篇故事到此结束，敬请期待下一篇更精彩。